我是在2015年的时候，一次偶然的机会，旅游的时间，发现这个模块建房。本身我自己啊，就是做了20年这种，土建工程，所以说我就看到了这个模块，它的有很多的优势，是咱们现在砖结构是比不上的，并且呢，现在这个还有一些粘土砖，到了2020年，国家就要禁止粘土砖的烧制。这个咱们老百姓用什么去建房子呀？我就感觉到这个模块建房是首选，就所以说就选择了这个模块建房，来到咱们山西，再去做推广。咱们这个 EPS 模块啊，它是由聚苯乙烯经过发泡而成，然后再经过全自动的设备一次性加工成型的，然后有不同的这些形状咱们的模块做的都有300、600、900，然后300的高度它是由符合不同的这种建筑造型来去做成的一种空腔模块。好，现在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咱们这个空腔模块的这个防火性能。好，咱们现在用喷枪在咱们模块上燃烧一下，看看到底是什么效果。来，大家看一下啊，这个火在火苗在上面燃烧，它只会出现收缩的现象，它没有一点这种着火的现象，可以达到国家要求的 B 一级的标准。我们现在来做一下咱们这个 EPS 空腔模块的抗侧压测试我身后呢有咱们未来树三位同事。好，240公斤重量测试完毕，咱们再在这个空桥上再做一下架空的这种压力，看能达到多少。来，200公斤，慢点。好呀，200公斤的重量踩上去以后是完好无损。掌声。咱们这个模块建房的一种建造方式，它就像是搭积木似的，把钢筋放到咱们模块的中间，然后再浇筑混凝土做了内外墙抹灰，这个就可以了这个是建造起来是非常简单方便轻松，劳动强度是非常低它和砖困的建房的最大优势就在于它这盖好房子以后，它是冬暖夏凉，节能环保，它还有一个抗震效果比较好，里边全部是这个钢筋混凝土做成的。刚开始主要也是一个推广难的困难吧，想推广一套房子让别人去接受，这个是最困难的。自我感觉我是一个非常内向的人，但是对工作这方面我是非常执着，做一件事就一定要把它做好。咱做了一个3D影像模式后边就是3:7、1:3:6，还有一大优势是咱们每年我们都有2次这个代理商的一个交流会，然后做一些这种技术上的一个交流一个培训，慢慢的人们接受这个产品的东西也就多起来了。是我盖这个房子有1个月时间，主要盖这个房子取决于原来的房子防潮不好，这个房子不怕翻建不怕放潮，1个月就主体就出来了，如果不满意的话就是说自己都不选择了。我是2017年6月份盖的，现在已经入住有2年时间了，觉得这房子特别的好，是冬暖夏凉，也防碱防潮。下面我们铺的地板砖，你看下面基本上不见那个碱气，也不见墙上面的碱道，比砖房垒起来的好多了。
红花油是大家常备的良药之一，跌打损伤、风湿骨痛这类的毛病全靠它来治。但用来制作红花油的红花可不是那么容易获得。有人就说，不对啊，我国红花种植面积很大呀，为何不容易得到呢？因为啊，红花开花时间很短，大概只有20天。红花时药效才是最好，发黄就不行了。所以呢，20天采摘期最为重要。但红花下面有刺儿，扎手很疼，花又小，采集下来的花蕊还容易掉落，人工效率很低。河北省老农民郭清辉自身就是红花种植大户，对此事很着急。偶然看到吸尘器吸红花效果很好，就按照吸尘器原理设计红花采摘机。经过改进风机与标准化生产，成熟的红花采摘机才得以问世。使用方法是先把机器背到背上，打开总开关，1分钟后风机开始旋转，风机开始工作后打开采摘头开关，将调速器调成高速，然后将吸头对准红花就行了。现在这个红花采摘机的效果很好啊，确实成功了，销售的我全国各地，一台机子一天能采7-80斤，能顶3-4个劳动力，种红花的大户都感觉很满意。下步我想把这个采摘机改成双头的手推车式的，叫这个种植大户都满意，这是我的最终理想吧。郭清辉设计的红花采摘机一定程度解决了红花采摘过程中扎手、效率低等方面的问题，让农民都尽所能地在红花20天采摘期中采集更多的红花，也解放了更多劳动力。这个不扎手，还蛮好的。对此台采摘机有兴趣的朋友，请联系一下郭清辉，他很愿意分享此事。喜欢发明迷的朋友也请关注我们，我们每天都会发送科技牛人有趣儿好玩的发明故事。